热水器修好之后，关于这个 FPS 的散热，我还是在亚马逊买了一个来研究了一下。那也从这个 Google 查找了一下，这个散热主要是 detect 一些 gas。当初那个 plumber 来的时候，把那个煤气管拆开的时候，有一点点煤气，它那个散热器就会开始叫了，就整个那个热水器上面的。那为什么这个东西会失效呢？那有可能是说周边比较潮湿，那这个非常好的解释了我家的问题，因为前面几天我们出门，然后一直下雨，然后车库那个 con 呢，有可能确实是比较潮湿，造成这个 sense 就是被 damage。然后这个是朋友提供的一张图，就是大致多带 temp 这种或者黑的点火装置都差不多，就像一个煤气灶。现在那个你把它拆出来之后呢，就拆的时候肯定要小心一点。然后它的圆盘火苗接那里自己用钢丝球或者类似东西擦一下，可能就能修复不能点火的问题了。美国的很多房子都很多年了，尤其热水器一般会有20到30年的寿命，而且很早之前的热水器用的技术都很落伍，就像很多传统的非常土的那种煤气灶那像这里就是一个点火的手工点火的装置了。好，就这样。